家也剪的啊！他真的太聪明了。姐姐，来了，吃饭饭。还有李大爷，很帅，对不对？现在看到。帅，对啊，我还有没有说我今天最帅，很帅？大家都说你帅哎，谢谢，谢谢。所以我是啦，我今天是男主角，女主角随便挑。好多哦。对，全部都是，对对对，好多选这些都是我的红粉知己，真的哦。全部是姐姐吧？对，全部都是姐姐。有一个妹妹，有一个妹妹。妹妹，只有他一个男生，对。Fly Group 里面只有他一个男的，可是 Anna 不容易，而且到哪里每次都是容易生女生。不晓得。有人说是男生，所以不晓得。谢谢阿姨，是可爱的饼干哦，3年一起一次饼干。诶，我怎么没有？试试。忘了妈妈在哪？他还要吃吗？你是要藏起来吗？你还藏得下次吃啊？今天天气还要给姐姐。哦，你好好哦。要跟姐姐说啊，跟姐姐说啊，你这样没有人看得到。你跟姐姐。哦，厉害了。哦哦。爸比擦擦，来，手送给爸比。脏脏。哦，脏脏哦。哦，厉害，好享受的样子。She's like Daddy. She likes the big bottle better than the small bottle. OK， 他只是在玩，他没有要吃，他没有要喝。Did she try to use a straw to drink water? I think right now she's drinking out of the cup. The straw, I don't think she has managed yet. Can she use cookie? Oh yeah, cookie she likes. Karina, schau mal hier. That is an easy decision. 杯子他也会，这杯子弄得很就玩就对了。宝宝，你要跑去哪里呢？爸爸， That's a difficult. 爸爸， Life is difficult. 吃着哦。哎，来。Hello， 啊？哦，我给你拿。 Karina suck on the straws. Not mastered yet. Still working on it. Don't worry. 你的袜子要掉了，好不好？你的袜子要掉了，宝贝。Well, then we have something to drink if you want. You should try the cookie. It's really good. 球要跳舞。他真的亲他了。亲感。给他亲了。按主推把手推开。好，再来一次。给姐姐亲。给姐姐亲一个。让他们喜欢球亲感。超好笑。哇，他会给人打他。那坐起来，坐起来，出门就这样献出去了。痛痛哦，哎，可能需要妈妈或爸爸抱。去办好。你要照他，他要早点哦。我坐这边。坐这边。哎，芭比往这边，好打招呼，好棒。看不到佳悦。走过去。真的去找，真的去找。哦哦。看哪一边？安安看妈妈这边。哎呀，小心。小心。安安看妈妈这边。看妈妈这边。安安。哎。Perfect。上哇！啊，可以拍。去叫大家来。
大家来吃蛋糕。哎，坐这边。切蛋糕，切蛋糕，切蛋糕。刀子。来，那我们我们唱首歌给你走。好，我们也来这边。好累，好。跟你们先照，你们两个先照。饮料把它搬走一下。哦，你要切了。还要吃。那玉祥你要坐过来一点。对。哎，你们相机要我帮你拍吗？哎，你们相没关系，你们拍就可以了。你会开吗？你这镜头。都开了吗？还有一个暗号是那个。爱几岁啊？现在。 1、2、3，你坐在点。来这边阿姨照一张。这是阿姨。小燕主，你几岁啊祝你生日快乐！好，那我们一起唱歌，给你唱生日快乐，好不好？那1、2、3，祝你生日快乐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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Happy birthday to you，Happy birthday to you。Happy birthday to you, Happy birthday to you。好棒哦！好，那你要切哦，要切哦。妹子你切。安竹切蛋糕呢？哇，好吃哦！安竹口水流下来了。哎呀，你看，哎呀，好玩，好玩，好玩！跟着看刀子切蛋糕，谢谢，生日快乐！他要切了，帮你切，帮你切。我1岁了。好，等等啊，想叔叔阿姨切吗？你坐好，你坐，按你的形状。磨一下这有鼻子，这么大的盘子，对不对？磨一下，等一下，快点，你要给他不要。再放过来一点点的，会哇，好像很好吃。妈妈要用一下我把这个。好，现在我们照相，我们安全照一张相。啊，安珠，可是我一定要像蛋糕哎，小哥哥你1岁了，我也快要安了。珠，哇，他在玩了啊！他看那边，小安安看妈妈这边，大了，白白的。好，你可以吃一点点，生日吃一点点，好不好？这样子就大的盘，还是往他们说没有换成没有接就可以了，不介意。搞了100多，你要到12点，主业应该环保都一样，就是环保议题。哦，你们拿了，我现在很饱。吃不下。他们是喝风的，谢谢，我都喜欢那个。你还想吃？妈妈拿一点。就这。真的。好吃哎，哦，手感很好哎。小玉这差好多啊，差好多了。吃吃看，吃吃看。啊，好棒！你吃吃看。小玉。小玉进去的叔叔。妹妹，她现在看到蛋糕受不了。她喜欢吃蛋糕。真的假的？小玉姐姐吃蛋糕。没有吃过几次蛋糕。你要不要吃？你要不要吃？哦 ，sorry。你要吃蛋糕哎。没有，我的。吃吃看，宝贝。他是录影的。吃吃看，这个有点大，你给你弄小一点。这样吃。他要给人家。你们弄小一点点，好不好？小一点点。哎呀，啊，一团乱。Messi。啊，好吃啊！好吃哎，好吃哎。对，你长好大了，我会自己抓来吃啊。几岁了？几岁了？哇哦！妈妈身上也有啊。妈妈身上也有。你要不要吃？
吃？这里。哎，小鸡，哎，去打断。要不要吃？他不是，他对这个还没认。给你给你。来，哇，好不好吃？好吃好吃，好吃好吃好吃。玉霞，我帮你照啊，没关系没关系。啊，给他进去拍个。那我帮你照，我帮你照，带过去给你拍去。几次？啊哈哈哈！好吃啊！喂爸爸吃啊！哇哈哈！哇哈！这个这么大一个，你要吃进去？不怕。玉霞可以，我记得他可以吃，他可以吃汉堡吃很多。哇，这爸爸技术不够好哎，接不住啊。哇！喂爸爸。妈妈吃。哇！光了，吃光光了，这吃光光了。弟弟也喂妈妈，他喂爸爸。哇！啊，那真那妈妈。啊！哦，你好孝顺哦。还要啊，还要。吃完了，好棒哦！你好。哇！我看你的衣服。挺 fancy 了。来，放这里。好了，吃完欧当了，欧当。安珠。吃完，我们等一下要抓周了，好不好？收哪一个？哦，把那个收起来。好。哦，开门。那天我来帮你收。你要他做当果农吗？这方不会写啊。好的 was quickly。好，要开始了。没关系，我们过来这边。 I can tell。要看这哪个吗？那是什么？那个是吃啊！拿到尺哦。已经好，我们都还没看见。他最喜欢那个。这些是新的，目前是他已经。那你要跟跑步一样，之前有看过。来拿笔。笔啊！你要当画家吗？哎，他是小玉管家。第三个是什么意思？这是什么意思？是农夫啊。不一样。喂，这个也不错。橱柜让彭宇来试试看吧，看他拿哪一个。我觉得这是 civil engineer 啊。测量吗？耶，模型吗？模型都要。建筑师。妹妹，等一下，你让法丽娜先拿，等一下哦，我们看一下，看一下妹妹要拿什么。No, I'm not giving her anything. Yeah. I'm putting her right down here. She goes for the food. No, she just touch. Oh, she has to pick it up. Yeah. And usually it's better if she Crawl. then Look at everything. Oh, what's that? 这是什么？你原来是什么？等一下是什么？我也不知道。Maybe architecture. Yeah. Architecture. Or engineer. And then she decided to become a fruit. So you will design fruit bowls. 哦，没变。你喜欢玩这个？真快！我们是不是给他太快爬过来？再试一次。 Okay, there's no second 但 choice. 一开始全部放在前面，所以他在起点，他去这样子。到底要怎么摆啊？没关系，就随便摆，让他自己去找。哇！哦，要当有钱人才好，王建民。好，你不要。
厨师，结果每一个都拿了。真的。 What? Now you wanna walk? 哦，好，医生，哦，医生，你要当医生吗？小花。谢谢，宝贝，你什么都想试试看，是不是？什么都不会。那你要不要看看你的礼物啊？好，你看一下你的礼物啊。这个是舒兰送的上达。谢谢。来，猪猪，猪猪，猪猪。他你干嘛？在干嘛？